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由人民体育为您带来的 Master 对局精解。今天我们请到的讲棋嘉宾是唐伟星九段，世界冠军啊，唐老师您好。主持人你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那这盘棋呢，我们给您带来的也是唐老师的自战解说，就是唐伟星他自己跟 Master 下的一盘棋。好，我们先来看一下棋局。这盘棋你是执黑，Master 是执白。你应该对这盘棋还记忆犹新吧？这盘棋的话，怎么说呢？感觉说完之后，确实我也不知道怎么输不知道怎么输的。的。对，但是我觉得如果慢棋的话，可能会就是杀的更好一点。这样。对，记得还是非常清楚的。对。这步棋感觉稍微有一点问题，但是我感觉这棋可能会走到这边可能会好一点。就这步飞，这步拆啊，这步拆感觉可能还不如虎，可能走这边会更好一点，我觉得。就这样的话，比方先加过来，后面看起来不太好。哦，这个加过来，就是这个子，应该你是觉得要照顾一下更好，对吗？对的。来看一下，这边 master 走的是正常定式吗？其实这个粘本来是虎，一般来讲多都下虎的，但是它粘一个的话，就是下的可能是见的比较少。然后它加一个，我觉得这几个都挺正常就还的。算是正常是吧？对。好。并到这儿。就这个并，当时我下的时候我就觉得形状不太好，但是。你当时也不知道走哪个快棋嘛，其实这棋可能本手上应该走这个，但是当时我总觉得这棋就被他这样断，断了之后他讲的时候他就简简单单的顶吃我这一个子，他就拿一个最简单的，把这子顶吃了。我觉得我这底下以后还被一般就没几目棋，我这中间还是块孤棋，当时觉得挺不好的，我觉得这棋还是有点疑问。实际上我想补一个，但是，补，实际上这个补我觉得形状不太好，但是你让我虎一个我也不肯，我觉得这虎这一些什么形状？对，是，但是实际上这样的话就给他一个下一个妙手的机会了，我觉得。他下一个是妙手吗？这个，不是不是，就后面几步啊，棋后面啊，是对，吧？不后面是下一像手。妙手了。好，我们来看一下，他点到这儿。Master 好像特别善于在局部争先，是吧？对的，走一走总是你想啊，揪住他战斗好像不太能行。哎，他走这儿是你对，说的那个妙手吗？这步棋差不多吧，这是妙手的，就是第一手吧。走这步棋的话，如果说你挡住，他就在断你，是硬手；你如果粘这个的话，那么他这个扳就是先手，他就现在是可以。他这棋应该是现在是可以立的，然后你得挡，然后这样下，这样下的话，这个地方才围了七八目棋，就被先手一扳，感觉特别惨，这效率特别充足。你打吃这个的话，这以后就上面一扳，再一打吃，就他这个子的话，他现在应该会先飞一个。再搬这个，再打吃先手，你这个地方很惨。我实际上是你搬这了边一个，搬外面啊？对，搬外面我就是觉得不能退让嘛。他还是断进去了。他是先断了是吧？对，对，他还是断。然后飞的，他这个棋，他是有组合拳吗？是后面有继续手段是吗？对，那棋确实。他再拐。打的。对，基本上都先走。其实这些次序他都把它走进了。如果是我们人家下的话，可能这个打既然是绝先嘛，那么可能会先拐一个。他就先走这些，确实。但是你好像拿他也没什么办法，他就算先打一下你也没办法。就能让他先占到便宜是吧？这地方的话，其实
这地方如果我虎的话，他就退一个这棋。嗯。那这样的话就感觉可能比当挡一个还要惨，这棋被人家这么一打再冲出来。这地方还有一还有这地方假如说你算你不搬被别人搬一个。嗯。还是特别惨。所以实战我就只有打出来。然后你就没法唬那个，嗯，我就想把这个弃了，嗯，这个白棋就长出来了，嗯，这时候其实我实际上是搬了一个吧，对你搬了，我这搬一个确实臭了，我当然搬想吃硬手，结果他没理是吧？对，但是我想如果我搬这个的话，他这些地方断一下再吃这个，嗯、我这边还得补，实际上，嗯，我这期可能我应该跳一个算了，嗯。跳一个，他可能长一个，这样的话，就算我补一个吧。就是这地方长出来，这地方以后他还有点收气吃，反正不管怎么样，这么下可能比实战要稍微好一点。嗯。但是实际上我搬当时是想试硬手，看他不是如果吃这个我就留有一个打嘛。他如果点这个的话，我这边稍微有一点味道。嗯。嗯，但是他。但是他脱先了。直接就给我搬出来了。对。但是我搬的时候我就看出他可以搬这个，但是他就毫不犹豫的下，确实他算度确实很快。那机器呢，他比计算的速度肯定是跟他没法比是吧，吃现在没结。对，像这个地方其实都挺厚的，因为我这是顶，这全部都是他的先手，所以说这地方根本没有办法攻击他现在。嗯，等我把这个立到了之后，对，他又把那个飞了，这棋就感觉特别难下。其实我现在看来，也许我这步棋我应该飞出来，但是，飞出来也没什么大用，这棋直接攻击也攻击不到他。但是我可能应该飞，这实际上这个飞还是挺大，它形状特别好。这个飞是吧？嗯、我可能还是应该飞这个。嗯。这步立这个好像意义不是特别大。嗯。拆到这儿。嗯。这一代他下来是特别的那个简明，但是我还想看他是不是想杀我，还是就攻击怎么样，结果他基本上没怎么攻击我，看到他走得特别简明的下法。 Master 好像就是一向偏简明吧，他的下法。然后我去抢一步这个，嗯，他下这么简明会不会也是对你这盘棋的形势判断他觉得已经有点优势了，走完这个他肯定就已经优势比较大了，实际上这地方他实际上是亏了的，他实战亏了是吧，嗯，实际上走完这边他优势已经很大了，对，他实际上这地方应该是亏了一点的，但是就是亏了也没什么大不了。嗯，我是应该是靠的吧，你是走的这边，我先点了一下，对，靠过来，嗯，嗯，他亏的话，他就这几手棋就是后面感觉稍微亏了一点。嗯，就这几手棋吗？对。嗯，他就是这样让我提掉了，等于你看，让我这样提掉，这个他亏的还是比较大的。他这几手棋，他就为了冲过来让我提成这样子。其实这个棋，我觉得就算，嗯，他单虎这个。嗯，当虎这个我是应该会走这个的，嗯，然后他再搬，就是说实际上他并没有吃掉我们，他这样走的话他的控肯定要比他实战也要好多，这样的话我可能会走什么，我可能会尖一个，嗯，也许会尖一个，嗯，然后这样飞一个，这样的话他实体比实战肯定是要好，实战这个被我提的太大了，我当时我以为他还想强杀我，但是我觉得他应该杀不掉了，但他实际上根本没想强杀，他好像走一走就想把自己走后就行了。对，对，他实际上是走这个实体，嗯，是，他是走这儿是吗？对，粘住。嗯，对，他粘住，然后你把他提掉了。嗯。我当时还以为他想杀我，但是他实际上根本没那么想。好像 Master 很少去杀棋是吧？嗯，对。
你单手看他就这么简朴实的就走住，把整块棋连上。那那会儿你心里是什么感受？下棋的时候？当然觉得这棋好像比较接近了一点，但是实际上好像这棋还是明显不太行。主要是这边虽然他损，但是好像全局他这些空还是很大。嗯。嗯，他这上面他的定心也是很简明的。那他主要的优势还是在第一个局部这边积累的吗？啊，对，应该是在这边积累的。这边我确实没下好。这个时候其实他那地方都是简明的处理一下，其实那地方他的空上并没有什么便宜，他简明处理把这些都走到，然后他再一拐，这样一来的话这块棋就都是他的空，效率相当高。而且中间这地方他一旦这一冲过来，其实这棋感觉这一冲就是出棋了。其实他一冲我直接一挡住，就也不算是出特别大的棋嘛，就像这样，他假如说吃你一个，你可能只有从这底下吃回来，这外面人家提一个，你要是敢走这个的话，这棋感觉可能是要死，这块还没活呢。嗯，啊，这块黑棋还没活啊，这块就一个眼，这地方就是半个眼，这还没一个眼。对，但中间这儿看起来死倒不容易死哈，应该。这样你这块不是还差？这样你得打吃这边，这块棋其实已经死了，这棋你不能占。就这边还留着很多的那种漏洞啊。对，所以这时候差不多就已经是败势了吧，就已经要输了一棋。嗯，那这盘棋你来总结一下的话，你觉得自己有没有一个明显的败招？嗯，我觉得这开始还是下的有点问题。你要说哪步棋败招的话，可能不好说，哪步棋是败招可能不是很好说。但是我觉得开始第一个这个棋应该是有点问题，这个棋应该是走这边，实在不行应该是虎一个。嗯，然后第二个这个并一个确实还是有点问题，这个并一个其实当时刚才想的话还是想有点想跟他战斗吧，但是并这个可能还是应该跳一个的话，这个头出的还是比较畅，他吃一个子儿的话就是只还能下嘛。嗯，但是实际上这个形状他对形状的那个感觉还是很敏锐的，这期尖顶这以后他就已经这块棋差不多快活了。嗯，所以说这棋，那你像这种你觉得类似于问题手这种棋，你要是跟那种人类的职业棋手下的话，是不是一般不会影响胜负都？啊，这种棋的话你应该是不至于是影响胜负的这种棋，但是跟 master 一下就很容易就变成胜负手了，一个小失误。这个的话怎么说呢，就可能哎，说明就是下不过吧，可能就是很简单很朴实的一句话，就是下不过，也是透露出了满满的无奈。也没有，就快棋的话如果是慢棋的话可能会好很多，但虽然说慢棋并不，我并不是说慢棋就能赢哈，但是就是说慢棋的话肯定像这种棋肯定是要思考一下的，这步棋其实思考一下觉得这还是有点问题。还有这步并，这步靠当时确实我是没想到，但是我觉得如果是慢棋的话这个想象的可能性就是还是挺大的这步棋。所以说快棋的话失误还是比较多，你出现失误之后他其实失误很少，你就很难赢了。嗯，好，非常感谢唐老师给我们的自战解说，这盘棋呢我们就摆到这里，下期再见，谢谢大家。